像这样大规模的越野赛呢，已经成为一种成功的创业模式。大陆喊出了大众创业万众创新，其中又有将近四成的创业者投入了餐饮行业。但是他们所面对的最大问题呢，通常就是房租、人力成本的节节攀升。如果资金不足怎么办呢？有人想到了可以像这个科技产品一样来孵化，把面积2200平方公尺的旧厂房改造成了美食众创平台，让新的餐饮品牌进驻。它有点像是一种美食街，那么用餐的座位共享，外场清洁人员也共用，行销运营则是交由平台来负责。那么妥善运用这种模式，开店的成本能够省下一半。三里屯北京的时尚中心，汇聚中外餐饮名店，人均消费动辄200-300元人民币，现在有更亲民的选择。这是您的酸汤水饺。好，谢谢。不管是由北京新锐建筑设计师推出的创意饺子品牌，还是一天能够卖上700份的海盗虾饭，在这里北京所有的网红美食都能一网打尽。跟一般的餐厅不太一样，因为它是一家一家的嘛，就很省新鲜感。因为这个环境比较轻松嘛，我觉得特别适合年轻人。大量保留旧厂房格局，融入简约新颖的工业风设计，2200平方公尺的面积集合20个餐饮新品牌，以档口形式呈现。看似升级版的美食街，其实它还是大陆第一个美食众创空间。我们就在想说，在餐饮领域，第一是不是能够共享，共享之后降低所有人的成本；第二是不是能够孵化。帮助那些就是我们身边，因为我喜欢吃喝玩乐，所以身边认识非常多的中国这种匠人，很有匠心精神的或者大厨精神这些人，来帮助他们去创建自己的品牌。硬质的多姆奶酪发酵73个月，有一些坚果的味道，然后有一点那个潮湿的土壤啊那种味道。四种 cheese 恣意铺洒，像在饼皮上施展魔法。短短1分多钟的烤制，奶香浓郁，层次丰厚的披萨出炉，看得人口水直流。可能直接吃奶酪的话不太好接受，但是做成了披萨这么流行的食物，大家都爱吃。然后在吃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给大家讲一讲我们这里面放了哪几种奶酪。你看着像北京黑是吧？但其实它叫北京红。我们是用红酒去洗它的表皮。他是刘洋，曾在中关村当工程师，赴法留学时爱上手工乳酪，一做就是10年，拿过世界大赛金奖，获得法国乳酪骑士勋章，想借餐饮推广 cheese， 才发现并不容易。我们又得做菜，然后又得熬夜，然后又得服务客户，面对面的，就这种工作的节奏不一样，工作节奏也不一样，所以这个对我来说是一个全新的领域。御膳房来统一做一些这个市场推广啊这类的工作，包装的工作，然后这个都对我们来说是很借力的。人生第一家店，服务运营、市场行销，通通交给御膳房处理。只要专注做好食物，另一头来自桂林的小伙子则忙着为市场化试水温。那个热粉的话，干捞的粉的话，我们大概可能是20秒钟就行了。石头有京城最牛私厨的封号，严选当令有机食材，善用简单烹饪方式发掘食物本味。他最得意的是这一碗家乡味，厨师的汤，唱戏的腔，所有的精华都在里面。我们一个卤汁要用猪骨、牛骨、老母鸡，先要熬40多个小时，然后的话再加30多种天然的香料。米粉弹牙滑顺，锅烧肉片外酥里嫩，搭配黄豆酸豆角，入口鲜香清爽。过去一口锅一张桌，自个掌勺搞定，不敢贸然开餐厅，于是从小铺开始练兵。私厨的话，往往是作为一种小而美的一个项目。那如果说你要做大，就可能会牵扯到很多的，比如说标准化的一个过程，牵扯到的话呢，复制的一个可能性。那我们像现在做这个店。进行了将近1年多的一个摸索吧。而新手上菜，成本是最大考量。用餐区共享，外场清洁人员共用，平均只要30-40万人民币就能开门做生意。所有的整个的营业执照，整个的那个餐饮的服务人员，然后还有整个的那个空间，
因为这个共享之后呢，像所有的这些店吧，它几乎降低了50%的开店成本。像每一家店面，它自己的装修是他们自己做的，他们找了合适的设计师，然后合适的团队，然后像整体的这种布置就是我们去做的。蓄着时髦络腮胡，戴着黑框眼镜，眼前这个不到30岁的年轻人，说起话来比实际年龄显得成熟些，因为这不是他第一次创业。像四轴飞行器啊、激光键盘，或者是 3D 打印机之类的东西，这样就简化了他们的开发流程。王胜林，中国人大商学院毕业，却对智能硬件很感兴趣。2011年集资成立北京创客空间，从提供同号 DIY 设备场地做起，至今孵化出数十个新创团队，项目累计估值超过70亿人民币。成功经验让他对御膳信心十足。那他们自己开店成本又太高太高了，所以说小店他们愿意说去以这样的集合店的方式存在。然后呢，对于客人而言，他原来其实这样的模式的习惯已经存在了，但是呢，他需要更好品质的这种东西，同时需要更好就餐环境的东西，那这样就是我们去总体提供的。单打独斗不如抱团发展，御膳房预计年底前再开2座。在共享经济浪潮下，小餐饮品牌能否趁势迎春天，拭目以待。